清代的服饰有哪些独特设计？清朝服装可以说它具有一种非常独特的冲击力。敬请关注发现锦衣华服第15集《不同寻常的清代男装》。公元17世纪，随着北方女真政权的崛起，清兵入关，定都北京，清王朝成为我国历史上最后一个封建王朝。在服饰制度上，清代保持了满族传统服饰的民族特点，同时在服饰的改革与探索中，满族的宫廷服饰与汉族文化之间逐渐形成了一种新的共存形式，既沿袭了满族习俗中的服装样式，又吸收了汉族服饰中的纹样元素与文化内涵，由此形成了兼容并包的清代服饰文化。那么，清代在制定衣冠服制的过程中，具体都有哪些考量？清代的宫廷之中，又曾发生过哪些与服饰等级有关的故事呢？北京考古遗址博物馆赵瑞和老师做客百家讲坛，为您精彩讲述系列节目《发现锦衣华服》，今天播出第15集《不同寻常的清代男装》。明朝服饰是中国传统汉族服饰当中最后的焰火。自从明朝最后一位皇帝崇祯帝自尽在景山上之后，中国封建历史当中那种以传统汉族服饰为主导的服饰历史就此终结，取而代之的是以满族服饰为主流的清朝服饰。对于清朝的服装，我相信大家都从各种各样的这个影视剧当中啊都看到过。不说别人，我自己对于传统服饰的启蒙大概都要缘起于这些以清朝历史为背景的影视剧。那么清朝服装可以说它具有一种非常独特的冲击力，那么这种冲击力展现在画面上的就是一种完全不同于我们传统认知里的那种发型，那种服饰，这些恰恰是属于他们满族啊本民族的服饰特色，非常容易被人记住。那么清朝对于汉族服饰一直采取的政策呢，他们保留了汉族服饰当中的纹饰，但是却摒弃了他们的样式，去使用满族服装的样式来制作。咱们大家都知道，这个清朝的统治者是来自东北啊白山黑水之间的满族，这个民族是曾经金朝建立者女真人的后代。那么作为世代以渔猎生活为主的女真人，他们的服装一直都保持着非常鲜明的服饰特色，那也就是这种窄袖紧身的袍服。这种服装跟汉族服饰有着非常鲜明的对比。那么这种紧身的服饰呢，是单纯的为了实用性而设计的。我们知道现在东北数九寒冬，什么温度啊，大兴安岭的林子里它真是零下好几十度，你穿着汉族的宽袍大袖的服装怎么骑马，怎么跟熊瞎子做斗争，你连弓你都拉不开。因此这种紧身的服饰就受到了大家的欢迎。那么在清朝建立之前，那个时候的满族人穿什么衣服呢？我们在《建州文鉴录》当中找到了清太祖努尔哈赤那个时候满族人穿的衣服。他说，所带之力，寒暖易制，下则以草结成，如我国农力而小，上接甲红毛一团。是那个时候他们头上戴的这个官帽呢，是类似于汉族农家使用的斗笠一样。
那么在这个官帽的上面会装饰有一大团红色的毛团，这一大团红色的毛团在清朝建立之后就发展成了大家很熟悉的一个词，叫做红顶带。除了这个毛团之外，他们还会在这个官帽的顶上装饰有各种各样的宝石，像什么珊瑚、红玛瑙、这个蜜蜡、琥珀、青金石，很多的样子。除了这个顶带之外，清朝还流行在帽子上装饰羽毛，这个传统是继承了元朝统治者的习俗。那么清朝喜欢用的羽毛呢，是孔雀的尾羽，也就是孔雀翎，红色的毛团加上宝石再加上孔雀翎，这三样就组成了一个大家很熟悉的词，叫做顶戴花翎，这个词就是源自于此。了解完了头上戴的，咱们来看一看从服装的形制角度来讲啊，它是什么样子。从服装形制上来说呢，在清朝建立之前，满族人的服装可以说是和绝大多数北方少数民族的服饰啊非常的相近，都是紧身窄袖束腰的袍服，下面会穿上长裤长靴。那么这些当中的许多元素在清朝建立之后都被完好的保存了下来。比如我们从下面两件袍服上啊，一件是来自嘉庆皇帝的龙袍，一件是来自乾隆皇帝的棉袍，这两件服装都是紧身窄袖的款式。那么除此之外呢，还有圆领大襟右衽。两件服装的袖口都是非常标准的马蹄袖。什么是马蹄袖？根据清白类钞当中的记载，马蹄袖者，开叉袍之袖也，以形容马蹄故名。那么咱们前面说的清朝的这种紧身窄袖的袍服，在这个文献当中给它命名叫开叉袍。为什么？因为满族统治者们他们以服装有开叉为贵。比如像这个皇家皇室可能穿的袍服，在下摆处会在前后左右各开一个叉，四个开叉。那么普通官员穿的衣服呢，可能就在两侧有开叉。你说不开叉的衣服有吗？也有，俗称叫做衣裹圆，衣裹就圆了嘛。那么这种衣服都是老百姓们穿的。但是啊，不管是有几个开叉有没有开叉，这些衣服他们都还有一个统一的名字，叫做箭衣。因为他们会在袖口这儿装上一截箭袖，方便他们随时可以骑马射箭。那么这个箭袖呢，因为特别像马蹄，所以也被叫做马蹄袖。马蹄袖应该算得上是清朝所有的这个袖口当中最具特色的一种袖口样式了。马蹄袖的袖口非常窄小，但是袖缘很宽，它可以向上挽起，也可以放下来，那么就可以很有效地防止这个冬天寒风的倒灌。那么在参拜行礼的时候呢，清朝有一个礼节叫做放瓦哈，就是我们常在电视剧上看到的那个大臣给皇上行礼，啪啪先把俩袖子掸下来，对吧？这可不是为了掸土，这是为了对皇家呀表示这个庄重和尊敬。开叉袍、马蹄袖、顶戴花翎，这些独具特色的服饰形制构成了风格鲜明的清代服饰，既体现出清代对于骑射传统的推崇，也成为了清代服饰文化的代表性符号。那么走进故宫博物院的丰富馆藏，皇帝的正式礼服与日常便服中还有哪些专属的设计与讲究？纵观清代宫廷服饰的颜色，又能如何体现出当时森严的等级制度呢？清朝的统治者并没有像之前许多朝代那样很快地去改穿汉族服饰，他们一直坚持着本民族的服装，对汉族服装呢是一种兼容的状态。怎么兼容了呢？主要从两方面，一个是纹饰，一个是颜色。先来看纹饰，
在讲到明朝那一集的时候，我提到了在定陵当中啊，出土了几件经过明朝皇帝改良的这种袍服式的衮服，上面呢会装饰有12章纹和龙纹，这两种纹样都是这个汉族服装当中最高等级的服装的纹样，都被清朝继承下来。这两种纹样在清代皇帝的服装当中啊，会经常见到。那么咱们现在一说起皇上应该穿什么衣服，绝大多数的人应该会回答我，皇上穿龙袍啊。其实龙袍这个词放在正史当中作为一个专有名词来形容皇帝穿的衣服，哎，这个传统从清朝才开始有，之前的朝代是不这么叫的。但是清朝的皇帝也不是所有衣服都有龙纹，也不是所有的衣服都能叫做龙袍。按照清代的服制当中对于皇帝服装的划分，大概可以划分7个不同的门类，分别是朝服、吉服、常服、便服、行服、荣服、羽服，这7个大门类。那么只有朝服和吉服上面是有龙纹的，这两种服装也是老百姓们俗称的龙袍。咱们下面选取几个经常在影视剧当中可以看到的皇上的袍服，咱们来看一看。第一个，你要说这个朝服了，之前的所有朝代几乎咱们都讲过啊，这个朝服是最高等级的这个皇帝的礼服，他在出席这个国家的重大的典礼活动的时候需要穿着的衣服。清代皇帝的朝服非常重要的一点是，大家要观察他有没有披领，如果肩膀上没有那个很大的披领，他这衣服压根就没穿完。那么朝服袍的样式呢，它是上衣和下裳分开然后连缀在一起的，也就是说它下裳部分是有一点像裙子一样带褶的炸开的样子。第二个，咱们来看一看这个吉服袍。吉服什么时候穿呢？比如过节，比如皇上过生日，这些非常喜庆的日子里面需要皇上穿吉服出现。但是也不是说只有这个过生日当天穿，它是会有一段时间都会穿着这个衣服啊，所以也有一个别称叫做花衣期，这一段时期都穿着花里胡哨的这个吉服出来。吉服袍跟朝服袍最大的区别在于，吉服袍是一体通裁，下边这个裙摆没有这个褶。那么皇帝的吉服袍上从上到下从里到外一共会装饰有9条金龙纹样。第三个，来看这个常服。常服袍最开始设计出来是说，如果皇上在斋祭期间要出席一些活动场合的时候需要穿这个常服袍出现，久而久之这个常服袍慢慢的跟这个便服袍啊这个合二为一了，作为日常穿的衣服。常服袍的纹饰上装饰就比较朴素了，很多是暗纹，然后颜色也大多都非常的这个典雅朴素。那么皇上的常服袍下摆会有前后左右4个开叉。再往下看行服袍。行服袍什么时候穿？行服袍是皇上要去巡幸啊，这个骑马这些活动的时候他要穿这个行服袍。那么行服袍和常服袍最大的区别在于，它的大襟在行服前面大襟的右侧下摆处会有一个1尺见方的一块布料，是裁下来再缀上去。那么因此在骑马的时候这一块布料是可以上折拿扣一系，你直观感觉到就是这个常服袍的大襟上缺了一块，所以也有一个外号，它叫做缺襟袍。我们说清朝皇帝的许许多多的服装啊都被流传了下来，我们现在可以从故宫博物院馆藏的这些清代皇帝的服装当中看到，绝大多数的皇帝服饰全部的形制都是圆领、大襟、右衽，下面啊很多是有开叉的，有4个开叉。
那么在朝服袍和吉服袍上有龙纹，但是有一些人会觉得这个袍服下摆处的这个纹样看上去会比这个金龙纹还吸引眼球，这个纹是什么？这个纹就是鼎鼎大名的海水江崖纹。在很多清朝的袍服当中，我们都可以看到在它下摆处会有很多的这个仙山啊、岩石啊在那儿耸立着，然后下边呢是一层层水的波浪的纹样。其实这个海水江崖纹最早是出现在明朝官员补服的这个补子里面，但是那个时候非常小，从明朝到清朝，海水江崖纹经历了一个从小到大的一个变化的过程，而且颜色也越来越艳丽，然后这个变化也变得越来越多。其实这个山和水这两种纹样加在一起，是汉族的这种山水文化的非常标准的这么一个纹饰风格。古代的这些统治阶级，他们希望自己的江山得以永固，在这个纹饰当中可以体现。可见清朝的统治者非常喜欢这个寓意，所以呢把这个海水江崖纹无限的放大，装饰到自己的这个袍服之上。我们甚至可以看到这个海水江崖纹在袍服上占的比例，有的甚至可以到三分之一的位置，非常非常大。那么看完了纹饰，我们说清朝服装当中的这个颜色也很有讲究，而且它也是继承了汉族服饰的传统。爱新觉罗溥仪大家都知道，清朝最后一位皇帝，他并不是光绪的亲生的儿子，而是醇亲王载沣的儿子。两岁的时候就被慈禧抱到了宫中，被确立为这个皇位的正式继承人。溥仪在自己的书《我的前半生》当中啊，曾经有过这样的描述，他说，每当回想起自己的童年，我的脑子里便会浮现起一层黄色，琉璃瓦顶是黄的，轿子是黄的，椅垫子是黄的，衣服帽子的里面，腰上系的带子，吃饭喝茶的瓷质碗碟无一不是黄的，这种独家占有的所谓明黄色，从小把唯我独尊的自我意识埋进了我的心底，给了我与众不同的天性。在清朝，黄色是完全禁止民间使用的，明黄色呢正是皇帝的代表。溥仪11岁的时候，曾经在宫里举办了一个小型的亲属见面会，弟弟溥杰和妹妹韵英进宫来陪他玩，玩什么呢？玩捉迷藏。大家本来玩得挺开心的，溥仪无意中余光看见了溥杰的这个袖子里边露出了一截黄色，他就跟溥杰说，溥杰啊，这是明黄，不该是你使的。溥杰本来还想给自己辩解一下啊，但后来吓得只得愣在那里不敢说话，身后的大妹妹韵英直接就给吓哭了。明黄色在清朝是皇帝的专属颜色，别说是溥杰了，就是溥仪的亲生父亲醇亲王载沣他也不能用。但是我们说清朝对于黄色服装的这个追捧，归根结底还是要源自从隋唐以来这个汉族王权对于黄色服装的这种偏爱。那么对于清朝统治者们，他们为什么一定要保持满族的服装，不去穿汉族的服装？这一点乾隆皇帝在为《皇朝礼器图示》这本书作序的时候，他也很明确地表达了自己的想法。乾隆皇帝主要表达了两点，第一点就是我不能改变祖宗定下来的规矩，第二点非常重要，乾隆皇帝认为前面很多的这个少数民族建立的朝代，比如说像什么辽金元啊，你们不都改穿汉族服装了吗？没过多少年，你们这些朝代一个一个的全都灭亡了。乾隆认为穿什么样子的服装并不是判断一个王权执政好坏的根本，因此乾隆说，
我不会改变服制，我也希望我的子孙后代们，你们也不要去轻易的改变服制。那么虽然关外生活当中他们会使用的这种皮毛的这种窄袖的袍服，到他们入关之后，入主中原之后，这种服装已经不再具有实用功能了。但是清朝统治者们他们坚持穿本民族的服饰，这一点体现出的是他们在政治上一种不忘本的表现。清代的宫廷服饰既保留了本民族的骑射文化与风俗习惯，同时又借鉴吸收了汉民族传统服饰文化中纹样与色彩的精髓，由此形成了独树一帜的宫廷服饰制度。明黄色的龙袍、气势磅礴的海水江崖纹等等元素由此深入人心。汉族文化中的五行、龙纹与山水概念全部融汇于纹饰之中，成为服务于皇权的文化象征。那么在装饰品上，清代皇室贵族又有怎样的喜好？不同的名贵材质之间又各自具有哪些独特的文化寓意呢？看完了身上穿的衣服，咱们再来看一看和衣服相配套的穿戴在外面的这些这个装饰配件。清朝的男士会根据不同的服装、不同的场合来选择装饰在外面的这些装饰品。那么咱们下面选取几个比较有他们民族特色的装饰品啊，来讲一下。第一个是朝珠。清朝皇帝、皇后、官员、命妇啊等等，他们穿着朝服的时候是需要在脖子上佩戴朝珠的。当然这个朝珠也不是能戴，文献当中记载说，凡朝珠王公以下文职五品、武职四品以上及汉瞻科道侍卫公主，福晋以下五品官、命妇以上均得用。也就是说，除了一些比较特殊的这个官员之外呢，文官五品以上、武官四品以上，你才能去佩戴这个朝珠，其他那些人啊，你都不够格，你都不能戴。那么清朝的朝珠很长啊，它从脖子上戴上之后可以一直垂到肚子。清代的朝珠这个主串上面会有108颗珠子，那么每隔27颗珠子中间会穿一个大一点的作为隔珠，那么整串朝珠就被分为了四个等份。那么这样一看是不是有点像是佛教当中用的那个树珠？因此很多学者都认为清代使用朝珠的这个形制是和清朝统治者他们非常信奉佛教有着很深的联系。我们从现在流传下来的许多清代的朝珠当中可以看到，朝珠有很多的材质，选择余地很大，就是蜜蜡、珊瑚、琥珀，各种的宝石，不管什么材质，就有一个共同点，就是贵。那么这些不同材质的这个朝珠，根据颜色的不同，清朝统治者给了他们不同的文化的寓意在里面。蓝色的青金石，它象征着天；黄色的蜜蜡象征着地；红珊瑚象征着太阳；那么绿松石象征着月亮。那么这些非常多材质的朝珠当中，有一种材质的朝珠是在清朝啊最有特点、最能代表清朝皇室的，这个材质就是东珠。东珠是我国东北黑龙江啊松花江流域采集到的这个珍珠，因为那个时候东北这个水质非常好，非常的清澈，而且气温比较低，给了东珠非常优越的这个生长环境。那个时候采集到的每一颗东珠都圆润硕大，而且色泽非常的这个亮丽。但是我们要说，清朝皇室对于东珠的垄断是在一个极小的范围里面，小到什么样子？东珠、朝珠只有皇帝、皇后、皇太后能用，其他人你没有资格，
他们，皇上能赏你，你才能戴。就是这样小范围的垄断。看完了脖子上戴的珠玉，咱们再来看看他们腰间系的腰带。咱们现在从很多的这个图像啊，然后这个文字资料，还有传下来的这些实物当中，都有一个东西是完全不能忽视的，就是清代男装当中系的这个腰带，他们叫做服饰带。清朝系的这个服饰带是和他们穿袍服有着很密切的联系。穿上这种袍服之后，中间腰带一扎，然后整个的就可以起到这个束腰收腹的作用，使得这个衣袍更加贴合人体。那么清朝男士们啊，在穿着不同的这个服装的时候，他们也会选择不同的服饰带。例如什么呢？例如他们有朝服带、有吉服带、长服带、行服带，有很多的区别。这些区别是非常小的啊，并不是形制上的区别，是在他们服饰带上垂下来的这个配分上。这个就是一个长长的一个布料折起来的。比如像这个朝服带的配分呢，下端是尖的；吉服带的配分下端是平的。我们说清朝男士系的这个服饰带，它呢是从曾经流行一时的叠卸带发展而来的。叠卸带最早是北方少数民族他们系的一种腰带，这个腰带上面有环儿，这个环儿上可以悬挂很多日常可以用到的一些物品。那么清朝的服饰带尽管没有叫叠卸带的名字，但是这个悬挂物品的这个习惯是保留下来了。清朝服饰带上除了这个配分之外，它还会挂什么呢？比如像削刀、火镰啊，甚至是牙签筒都会佩戴。那么这些东西绝大多数都是他们日常生活当中会用到的物品。但是随着这个清朝入主中原之后，这些悬挂的物品他们已经没有任何的实际的功用在了，仅仅是作为装饰而存在。那么清朝就从礼制上给服饰带进行了很多的划分，比如像皇帝系的这个服饰带可能是明黄色的，再往下宗室可能是金黄色的，再往下就是红色、青色啊，有这样的划分。那么不同颜色的腰带呢，也诞生出了两个很有意思的这个等级。常看电视剧的呀，您应该对两个词不陌生，一个叫做红带子，一个叫做黄带子。清朝电视剧里经常会出现这两个带子，说的就是他们腰间系的这个服饰带的颜色。从清太祖努尔哈赤的父亲塔克士那一辈儿开始划分，塔克士所生的这个孩子都是作为皇室的正统血脉存在的，所以他们可以系黄色的服饰带。那么塔克士的兄弟生的这些孩子尽管也都姓爱新觉罗，他们系的服饰带需要系红色的。在这个清仁宗实录当中啊，曾经记载过说，在嘉庆十三年的时候发生了一个故事，有一个黄带子叫做爱新觉罗敏学，这个夏天呢他在马路上溜达，无意中看到了一个卖烤红薯的小贩，他就说你这红薯一定是假的，大夏天的哪有卖烤红薯的呀。这小贩也很尴尬，说我这是真的呀，不信你尝尝。敏学拿起一块一尝，嘿，你这还真是真的，脸上瞬间就挂不住了，把人摊儿就给掀了，然后还造成了这个流血事件，还把步兵统领衙门闹得是鸡犬不宁，事儿就闹大了。嘉庆皇帝知道了，这些黄带子们平日里干一些这个鸡毛蒜皮的这些丑事，皇上也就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了，你这事儿闹得太难看了。嘉庆皇帝一气之下就把敏学开除出了宗籍，还给他拉到门外边打了40大板子。这还不算完啊，嘉庆这个气儿还没消，搜集出了70多户平日里作奸犯科的这些黄带子们，一同流放盛京，也就是现在的沈阳。那么从这个事情当中我们也可以看得出来啊，这个清代男装当中腰间系的服饰带
是可以很明确地分辨出等级观念来的。东珠、蜜蜡、红珊瑚、青金石，清代皇室根据宝石的五彩色泽构建了一个象征天地与日月的配饰文化世界。在清代的宫廷服饰之中，纹样越华美，色彩越艳丽，材质越名贵，那么服饰的主人，他的身份便越高贵。可以说，服饰之上的每一处装饰都与皇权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那么，清人脚下所穿的鞋子又有怎样的独特之处？鞋子的设计究竟经历了怎样的发展与演变呢？请继续收看《不同寻常的清代男装》。最后啊，咱们再来看一看脚底下。清代服饰当中还有一个非常有特点的地方，就是他们穿的鞋。清朝不论男女，他们都流行穿那种比较厚底的鞋。这种鞋它的设计和服饰是一样的啊，单纯为了实用而设计的。因为你想想，满族之前生活在这个东北的山林里面啊，厚底鞋可以非常有效地防止啊，这个冻伤和蛇虫鼠蚁的侵扰。因为清朝统治者们，他们不是一直标榜自己是马上得天下吗？所以他们对于这个八旗子弟的骑射武功一直非常重视。康熙皇帝就曾下令啊，每年要在木兰围场这个地方举行很盛大的围猎活动。这个活动，它不简简单单的是说一个娱乐，它更有很深的政治寓意在里面。他每年在木兰围场举办的这个活动啊，叫什么？就是大家常听说的这个叫做木兰秋闲。秋闲，秋闲，秋天举办的活动。那么秋天这个时间段很有意思，是传统的中原王朝向草原王朝用兵的这个季节。春天的时候风沙太大，夏天的时候草太高，冬天的时候雪又太厚，只有秋天用兵最合适。因此康熙皇帝每年在秋天的时候都要在木兰围场会见来自蒙古的诸位王公大臣。这些来自四面八方的王公大臣们来此都会穿着这种鞋底很厚的这种造靴。这种鞋呢，这个膏药厚底继承了满族这种渔猎生活习性的这种传统。我们说北京有一个很有名的一个老字号做鞋的，叫做内联升。他们最早就是给清朝的王公大臣们来做巢靴起家，说他们家的巢靴底儿能厚30几层，每一层都用这个麻绳针脚非常细密的纳在一块儿。你可见这个底儿得有多沉啊。因此这么厚重的这个鞋底儿，到清中期之后让一些大臣们犯了难。什么大臣呢？军机大臣。雍正年间的时候，因为那个时候雍正皇帝为了自己可以随时的得到前方的军报，在自己所住的养心殿的南墙外面建了一个军机处。那么那个时候当值的这些军机大臣就是皇家的亲信大臣，每天有人在这儿值班，以供皇上随时征召。这些当值的大臣啊，他们可都是在朝廷上的这些大官们，这个平日里穿的都是这个厚底的朝靴。如果皇上突然传召，他们需要用最短的时间跑到养心殿去候旨。这么沉的靴子，你让这些大官跑起路来真是有点困难。因此呢，有一些大臣们就动了一下脑筋，他们把满语当中一个叫做卡萨的这种薄底短腰的靴子和这个朝服用的这个朝靴呀进行了一下融合，把这个朝靴底儿掏空了，里边填上草，这样巢靴的外表看上去没有任何的变化，但是重量已经减轻了很多。那么后人呢也管这种鞋
起了个外号，它叫做军机袍。清朝男子的服饰体系形成了一种完全不同于咱们以往认知当中的这种服饰风格。咱们下面可以做以下这几点总结。第一，从服装制度上来说，清朝的服装制度继承了明代那种非常详尽的服制要求，从制度上规定了朝服、吉服当中的许多的细致的条例。例如，他们腰间服饰带的颜色，脖子上戴的这个朝珠的材质。第二，从服装风格上来说，清朝时候的各个品类的服装当中都保留了很浓郁的本民族的服装特色，那么在兼具汉族服饰的同时，形成了属于这个时代的时代风格。比如这个马蹄袖的样式，这个海水江崖纹的样子。第三，从服装的演变上面来说，清朝的服装经历了一个由简入奢的过程，他们从早期服装的这种简朴，一直到清中期以后的非常繁复、非常奢华的道路去演变。那么这种演变过程与整个社会经济发展有着非常密切的关系。清朝的统治者们一直谨记自己的祖先是马上夺得的天下，因此在满族统治中国的这200多年的时间当中，他们始终都坚持着这个本民族的这个文化特征，那么还去积极的去努力的吸收汉族服饰文化。他们一边在努力的表达汉族服装当中的那种理智性，一边还在坚持着本民族服装的审美特色。那么这一集我们一起了解了非常有特点的清代的男装，下一集呢，我们将一起聊一聊清代女装又会展现出怎样的花团锦簇，请收看下集，谢谢。